Ça va le... Attends.嗨，陈伯。哎 ，Hello， 今天要干嘛？大专院校。哎，哦，明早堂。中华民国大专院校社团干部研习营。真的假的？他名字这么长？他名字就这么长。那我今天要来简单分享一下。是你分享？我大概半个小时啊。我大概15分钟啊。然后还有另外一个会大概两个半小时吧。哎呦，听说很紧张。蛮紧张。第一次一个人吗？对啊，对啊，主要讲一下，不然每次都是我们出来这个，他、啊、讲这个出来这个又没钱，对不对？不要讲那么白吗？对啊，也没什么经费，对不对？有机会多支持我们下什么？下巴啦，下巴啦，下巴大叔哦。等一下，再加下巴啦。等一下还会有一些那个，会问一些简单的问题啊。啊，等一下还有特别来宾的、啊，什么 AKA 是不是？没有了。你们今天学到了，或许就可以带回去到别的球队。我今天来上课，真的就是赚到了，人间上应该是很难有这个机会吧。那我们首先就是掌声欢迎那个郭宏志。那接着我就把客人交给他了。大家早安，然后谢谢大家今天来参加，你们应该都认识我嘛？哦，因为我在打棒球，因为人家说本人比较帅，所以说看到本人认不出来。好，开玩笑，那个就是我们那个这次特别邀请的，他是那个传界球实验室，你在看那个 YouTube 吗？有吗？下巴大叔就是他，对。然后他今天应该会比较震惊一点点，好吧？我们今天会用数据的方式，然后他稍微再跟大家解说一下。好，谢谢郭宏志神拜。那个我们今天哦比较。你应该说有趣一点吧。我们今天大概会简单介绍一下我们平常，在棒球里面我们用哪些器材来做数据的收集，然后会做一些简单的数据的介绍。对，所以我们今天来介绍一些基本投球的上半身的一些手肘啊，或者是身体的角度。我们刚刚前面有说，如果是后旋的话，往前撞到空气，球有一个往上的力量跑，所以当我把转轴往旁边滚你的时候。像我现在是1点钟方向、2点钟方向，其他的位移就会往侧边去，哦，就会变成1点钟方向、2点钟方向、3点钟方向。所以你看到有些人像李正昌的直球，他是接近侧头，大家看他转播，他的侧头直球是不是好像会往右拉转变比较快？哦，那是因为他的转轴是比较偏向于3点钟方向。谢谢大家先订阅我的频道，再订阅的。这边订阅的，帮忙订阅一下，快破10万，我会抽奖。好，那没问题哦，先订阅哦，订阅哦，等下检查，没有，不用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请那个陈拜。好，我们今天就是因为我们像我刚才讲的，我们如果用弹力带最大的好处就是它不受场地限制。站住啦！好，来12下哈，二，站住，完整站住，三，四。一般看他做这么快，我们会建议他速度稍微放慢一点。来五，慢慢对，来6，漂亮，来7，站着哦，好，来8。只要放头在平行的位置，然后把你头球的前脚靠出去 ，OK。然后我们会做一个 Y 型，来 Y 上，来试一下，二，对了，来3，4，准备差不多就可以了呗。5，6，7。
有点噎着你们，来，九十十一，十二，来回到你的完美四十度，完美四十度，你的完美四十度，完美四十度，好，对，然后我们加一个肩膀上抬的动作而已。二，十二个，最后了，三，十二，大家掌声鼓励一下，上班了，好吧？可以了，还没有订阅的帮忙一下，不能加订阅加小叮当啊，现在节目小铃铛。OK， 好，这么在拍着。阿姨到了。